Hello，我是蛋糕师小贤贤。今天做这个软软萌萌的 Hello Kitty， 有一个羊角帽衫的 Hello Kitty。今天就做这一个款式，每一步录的都很齐全。等以后你们如果要做这个款式了，就可以跟着视频一起做了。今天借这个视频记录一下郑州的大风。4月12号的凌晨，这一晚上我是真的没怎么睡好。大风的声音真的是太吓人了，把外边刮得叮叮当当的，而且风的呼啸声也很吓人。郑州还不是最严重的地区，北京和河北应该是风最大的。我们这边好像都没有放假，都是顶着风去上班。今天本来预定的是4个蛋糕，我7点钟起床的时候出去感受了一下这个风，我觉得应该没有跑腿师傅会在这种天气配送蛋糕吧。然后我就挨个跟顾客留言去沟通，看今天的蛋糕到底要不要做，然后把可能遇到的跑腿不接单、要滴滴送货、可能还要出门接、时效不稳定怎么样的都要跟顾客沟通到。4个蛋糕，3个都是坚持要继续做，只有1个是不要了，因为他是从新密跑到郑州开车来自取的，这种天真的有点太危险了，就把他单子退了。这一次先临时在他们附近订吧，下一次再说。其实如果不是接了预订单，今天临时来单子我是肯定不会接的。这路上配送也太不安全了，不只是蛋糕不安全，我感觉配送师傅也很不安全。这个风大的感觉破坏力太强了，路上的危险都是未知数，就算是开车出门都害怕车被砸。所以今天早上一大早那个蛋糕居然能叫到跑腿师傅来取货，我真的是很意外。我本来想着叫10分钟20分钟，实在没人接了，我再跑到路边去喊滴滴配送呢。这个大风天气应该是我这辈子首次遇到吧，风力又强，持续时间又久，而且还有几个地区都又下雪了。这2年的恶劣天气真的是太吓人了，都活在当下吧，怎么开心怎么活，以后的日子真的是未知的。不过见证了这些，而且还活下来了，也是一种幸运吧。学怎么开始，也许就是对你有一种感觉，忽然间发现自己已深深爱上你。